这算是我们又一次收到了索泰的 XG OC。那么前面一次做 XG OC， 我们是用的分段式的铝合金材料制作的，这一次我们就采用了一体成型的材料制作的改良件，所以我们又再次录制了全新的索泰 XG OC 的3090的改装视频教程。那么这张卡也是一张全新的卡，客户没用多长时间，我们拿来给它改装。那么有很多细节是要注意的，就是很多人会担心它的背板散热到底怎么样。那么首先我们来上机来测试一下，看看这个原装背板的散热和我们定制的背板散热它的温度差距是多少，让大家知道其实我们做的背板散热是虽然没有风扇，但是散热会比这种原装的背板好非常非常多。好，我们先来上机测试。索泰 RTX 3090 XG OC， 我们在这种开放式测试平台做满载的烤机测试。那么在室温13度的情况下，测试了28分钟。在这种测试环境下，它是65度，然后频率基本上都在1001左右浮动，然后功耗是限制在了350瓦左右。那么我可以看一下这个最高功耗，最高功耗也是359.7，那也就是360瓦。然后跑到这个样子，温度其实凑合。那么这张卡的的确确是装到机箱里面75起步，因为你室温也不可能是一个14、13度的状态，你装到机箱里面去，至少都是23度，甚至是33度。你的风量也不一定会够的时候，那么这个温度就会比较高。当然，有的人他是机箱非常大，然后进风出风都非常顺畅，那么其实你不改散热都没有太大的问题。可是你一旦到长时间满载或者室温偏高的时候，那么你的温度75、80是很正常的。当然有很多人说它的温度是可以的，这个是可以理解的。每个人的使用环境都是不同的。好，测试完了，我们开始对它进行拆解和改装。好，在这个地方拆解之前，我们先补录一个细节问题。很多人说它的背板特别烫，你看我们把这个探头啊，把它塞到这个背板的这个显存的导热膏，这个显存导热膏是黑色的，然后把它塞进去，塞进去以后，这个探头就可以清晰的去测量到这个背板的温度。好，这里可以得到是70，当然这个温度它可能还在上升。也就是说，很多人说啊，我的背板烫到手完全摸不上去，感觉这个应该到顶了，就已经测不出来它的温度了。这个传感器只有70度，奇了怪。但是用手去摸上去，的确是碰不了一下，就是2秒钟、3秒钟你就受不了了。你看，足以看到这个温度的确是特别特别的高，就你手碰上去就受不了。69、70度。那等一下改完，我们就会同样的情况下，我们去测量一下我们改装件的改装以后的背板它的温度。那么现在是4分钟，因为我刚才又重新跑了一下测试，中间断开了一下。好，这个就是70度。很多人说我这个背板特别烫手，其实至少就是70度起步。好，我们拆解改装。那
那么这张显卡的拆解其实也非常简单，也就是把背板的所有螺丝，这里、这里、这里、这里，把它拆掉，然后这4颗螺丝拆掉。拆掉以后，我们再把这上面还有3颗螺丝拆掉，那么散热器就可以轻松分离了。好，现在背面的所有螺丝和这个挡板处的3个螺丝我们都已经拆完了，那么我们开始做分离。分离的时候，我们也可以看看这一侧是没有这个风扇接口的，那么从这一面开始，把它一点一点，就是稍微用一点力气把它拉开，就是慢慢受力，然后拉开。分离以后，我们可以看到，然后有风扇的接口在侧面，在另一边。那么我要把这边的风扇接口给它拔掉。当然，你可以先拔掉再分离都可以，但是注意，这外面有2个风扇接口，然后在背面这里还有一个接口，这个接口也要拔掉，就是向后一点一点拉出。我们看一下细节，向后摇动拉出。好，那么这个散热器就分离了。分离以后有几个注意事项，就是我们之前拆过这张显卡，会知道它这个导热膏啊是非常难把它接下来的，接下来的时候一定会有破损，所以这个地方确实是要非常注意的一点，就是慢慢去接。如果你有那种很小的那种薄片，可以把它一点一点的接下来，那么它破损的程度会小一些。所以揭开这些导热膏的时候，这却是一个很细致的事情。因为如果你要确保售后的话，那么这个地方要非常细致的去分离它，避免它破损。以后你还原的时候，你至少大体能还原到原装外观看起来的样子，那么你售后还是没有影响的。这个MOS 管分离以后，再把这些显存和其他 MOS 管分离。好，那我这里这种导热膏已经分离出来了。你看我这种导热膏分离算是比较整体化的，因为它比较厚，然后它这个间距比较大，所以你分离以后弄得破损的概率小，还好操作一点。那么分离完以后，我们就把这种 MOS 管上面残留的一些东西用小牙刷给它慢慢的清理掉，就清理干净，因为要重新贴匹配的导热膏。那么这种导热膏总有人喜欢去换我们设计的这个导热膏，我告诉你完全没有必要，因为这种导热膏它是，你看它这种是2毫米的，但是我们设计是0.75毫米的，压下去实际上只有0.5毫米，我们的精度更高更薄。它更薄就表示它导热的传热效率更高，但是它需要比这种设计更高的精度，因为它这种精度不可能比我们 CNC 设计的精度更高，它只能说在它的范围内它有更多的匹配量余量。好，我们做完以后，我们就要把这个核心的硅脂给它清理干净，然后把这个背板螺丝这里背板螺丝给它拆掉，然后把背板分离背板，我们就可以贴好 MOS 管的导热膏、显存的导热膏，然后电感的导热膏，开始改装。然后它这个背板的显存导热膏，我们分离完以后，可以看到它这种上面附着的这种，要去清理它是要花一些功夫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大家要清理的时候要多一些耐心。可以清理，不难。然后清理掉以后，这些可以用废旧的干牙刷重新刷一下。好，手在这张卡的正面的导热膏，那么我们就已经贴完了。贴成这个地方，我们要注意几个细节，就是这里有个 MOS 管和电感是要贴的，注意
挡板是分离式的设计，就是它是在背板上面去固定这个挡板，所以挡板本身就是用这2个螺丝固定的。那么在改装件的背板上面有2个螺丝来固定它就可以了。好，那我们把背面的显存导热膏再贴好。好，就像这样，我们已经把背板的所有显存和电感导热膏和 MOS 板的导热膏已经贴好了。贴好以后，我们开始结合改装件。好，那我们的改装件已经准备好了。这边有2个风扇，这个风扇我们是接主板的，那么这个风扇就接到显卡上面。然后这种是分离式的一体成型的全铝合金改装件，我们把它倒置过来，然后把刚才已经装好各种导热膏的显卡 PCB 也把它倒置过来。倒置过来以后，我们要在这个风扇接口把这个风扇先给它接好。注意啊，这里有几个接口，2个其实都是风扇，那我们特别要注意这个接线，按照教程去操作。然后是一定要去先接这个接口，不然的话，你后面装好了你就很难去把它插上去，比较难操作。然后接好以后，我们按照这个螺丝的孔位对齐，把它压进去。压进去以后，我们要注意核对这个所有螺丝孔位。螺丝孔位对齐以后，我们就把这个改装件背板给它贴上去，也是全铝合金的背板。贴上去之前，我们要把这个挡板要给它固定到这个地方，可以看一下，固定到这里，固定到它的 PCB 背面以后，我们把它压好，然后把螺丝装完，那么这个就已经改装完成了。好，现在这套改装件我们已经就装完了。那么看到这里，其实大部分细节我们都可以去认清一二，因为这是我们首次进行这种一体成型的装配。那么我们在很多地方要进行后续量产的调整的地方，都是通过这种装配来进行参考的。我们中间也做过很多的规避，比如说这个地方也做了这种显卡的支架的支撑点，然后规避，然后一些精度的调整，包括风扇的选择，我们也在努力去改进。当然，很多人说我们的做这个改装件做得很丑，还好啦，我不会觉得丑，能做出来已经很不错了。因为我们是做量产的，不是做一个一个制造的。如果单独去做一个制造，成本是极高的。好，我们装完以后，把核心的硅脂涂抹好，开始装水冷。那么这里客户用的是360的水冷，我们来测一下它散热效果到底怎么样。我们这里安装240或者360的水冷的时候，有几个细节，每次我们在视频里面都会提及。第一个是这个螺丝孔位和这个模型是有干涉的，那么装上去的时候，我们就要注意这个螺丝先把它摁进去。摁进去啊，它干涉以后，你看这个螺丝是无法直接放下去。那么你可以用一个稍微粗一点，比如说5毫米螺丝刀，或者是我们附赠的螺丝刀，先把它给拧进去，旋转一下，那它就下去了。下去了后，再来先装这个螺丝。我们这里根据客户机箱，我们装上出水口，因为下出水口很多地方，比如说下出水口这地方有那个显卡的插槽，这里有固态会干涉，那我们就装上出水口，然后固定这一个螺丝，这个螺丝固定上去，不要拧紧，然后再固定其他的3个螺丝就可以了。
这就比较简单。另外要说的细节就是，我们设计扩冷支援的水冷，是因为它这种安装方式比较简单，它只有4个螺丝去安装，它没有使用英特尔或者 AMD 的扣具。那么这人在维护的时候，你以后拆卸加硅脂，或者说你觉得这个水冷想换一个的时候，就特别简单，只要装这4个螺丝，然后把硅脂重新涂抹一下就可以了，其他地方都是不动的。正面所有的地方都是封闭的，这种封闭的结构就让正面即便有风下压对着吹，但是你那个灰尘也下不到 PCB 上面去，所以整个 PCB 在若干年后，它还是一个相对比较干净的状态，就没有灰尘。你说这个是不是提高那个显卡的使用寿命呢？好，这几个螺丝呢，也不是说要非常用力的拧紧，你只要拧到它刚好拧不动了就可以了。如果你觉得还能拧动，再拧一下，但是不要用非常大的力气去拧它，只要刚好拧动就可以了。这个这上面左上角这个螺丝呢，可能要用一个合适一点螺丝刀去拧它，因为小螺丝刀的话，它适合拧背板或者拆解显卡的螺丝。那么装机螺丝刀比较适合去拧这个螺丝。那么装好以后，我们就可以上机进行测试了。虽然室温是10度，但是我还是有点被震惊到了。3090，25、26度，我一度怀疑这个软件有问题，但是不可能2个软件都有问题啊。GPG 显示25度、26度，然后 ViewMark 显示25、26度，什么情况？5分钟了。好，继续再跑一下。我刚才有点不甘心，我要看一下是不是我这个改装的过程啊，有一些自己以前没注意到，现在改善了的地方，才导致它这个温度这么低。所以我又装了一个240水冷，步骤相同，在上面来测试。那这张显卡的话，3090索泰的 X Gaming OC， 待机温度6度，室温的话9度，所以它6度、7度。好，我们来跑一下满载测试，看看它是不是因为效率提高了，装配水平提高了，我装了这么多卡，才导致这个温度这么低，还是说因为某种失误或者错觉来导致它温度这么低？因为之前我从未改到过这样一个温度，让我觉得有点诧异啊。好，现在22度，我们先在这种状态下去跑它个10分钟，再来看一看这个温度到底怎么样。好，索泰3090 X Gaming OC， 因为我的不死心，在240水冷同样的室温条件下重新测试了一遍。那目前跑了11分钟。本着之前我知道360水冷和240水冷温差大概就是2度，所以跑下来这个温度还真的是360就只跑到26度，这个效率着实是有点高啊。而且右侧的显振风扇其实只有500转，而且背板的温度其实也非常低。强不强？大家给个评论呗，说不定有一天我能帮你也把高温问题解决一下。下期视频再见。你看一看这个接线，在这个盒子上，这是一根这个2针的，这是一个灯带的线，这里是一个灯带的线，然后这个线下面这个线，那么这个线是风扇的线，它是接主板的，接到主板上。你看这个线有没有？
现在这张索泰的3090X 给米 OC， 那么我们已经测试完了。在这里先给大家总结一下它的测试结果。360水冷在10度室温情况下，因为刚才其实也是10度，只是我们把这个温度计啊拿出来时间比较晚，它等了半天它还没下去。然后温度有点让我震惊，26度，我一度怀疑这个软件有问题，然后开了2个软件，就是重新开了再测，重启再测，还是26度。然后显卡的确是蛮窄的，和刚才风冷测试的条件是一样的，显存基本都是在75%满载，核心都是98%满载，然后功耗基本上跑到350瓦左右，而且比刚才更稳定一点，刚才还跑到330瓦。最重要是频率，很多人说啊，你改水冷没必要，我告诉你，频率可以决定一切，就是刚才风冷测试它的频率会掉到990、980、960，现在从来没掉过900、1000都没掉下过，甚至基本上都在1100左右，更高的也跑到了1400，这个就很震惊。然后我们测试时间也是到了21分钟，就是比刚才测试时间还要久，跑了这么长时间。它的温度的确让我感到震惊，26度，的确是跑满了，的确是满载当中。然后我们刚才也对比过原装显卡背板的温度，我们现在还是把它插入到这个里面，你看夹在里面的，然后去看它的这个背板的温度。好，我们再来把它夹一下，把它怼进去一点，这个的确是太硬了。好，我们来看这个温度，这有个洞，刚好它放进去了。现在测试时间比刚才要长，就49度。你看这个探头，的确是放进去了，就49度。刚才是70度。那么下降有20度，当然我们前期做了很多开发测试的时候就已经说明了，就是只要在条件相等的情况下，我们的背板会比原装散热器的背板这个温度要低20度，因为规模比较大，然后散热的效率也高一点。你别看它也是一个铝片，但这个铝片的厚度加上石墨烯的喷涂它足以让这个温度有一个主动散热的过程，加上你机箱内有一个风道，所以它主动散热效率也高一点。你看我放在上面去，而且我的手一直放在这个改装件上面的，这改装件整体就是一个冰冰凉凉的，因为现在的室温本身也很低，但是虽然说室温低，但它可以去做很多的对比。比如说我们改装件背板摸上去，在中间显存的地方应该是温度最高的，可是它只有49、50度，对，我们一直放上去没有动过50度，但刚才我们塞进去就是70、69、70度，现在就50度，就是我至少我手可以放到背板上，放着不动，放个几秒钟，还是没有什么压力的，就是感觉很温暖，也很烫，它的确是很烫的，因为这个室温已经很低了，它有个主动散热的过程。但是正面的温度就特别低了，我们拿到正面来，正面的这个地方就是它这个地方是温度最高的，就是我们放进去，把它塞进去。当然前2天我看到有那个给我留言，就是用其他的设备去测的，我们回头买一个。你看它这个正面的散热效率，它的温度就39度左右。这个传感器其实挺敏感的，就是它小，但它敏感，然后方便操作，然后有一个数字显示。
当然测温枪也可以，但是测温枪的话，经常垃圾点测温枪，它对测试的表面有很多的考量，不太适合去做测试。然后这个风扇我们也没有打满，这个风扇大概900转左右，很低了。然后900转左右，在这个改动键的右侧这个地方，你看在右侧，从这个分段到这个分段，它的温度要比这边低，因为它左侧的这个3090呢3080的左侧发热量要比右侧大很多。但是因为它是整个改动键是均热的，那么它的供电显存在整个改动键上进行散热，相当于水冷就给它的核心散热，然后改动键和背板给它显存和供电散热。这个体量，首先体量是增加了，第二个效率增加了。那么在双重增加的情况下，它的散热结果肯定是更好的。但我也没有想到，我改出一个26度来，很震惊嘛。跑了26分钟，26度。当然，风扇我现在是全速啊，我相信即便是我把风扇压低到1300、1400转，那这个温度也相当可观了，对吧？好，这张显卡算是改完了，下一个显卡再见。